身为天官，我每天晚上睡觉前先入三摩地静坐，时间不一定，五分钟、十分钟或半小时。有一次静坐，我嗅到一股香息，这种特别的香息也就是香讯、简讯，内容是我将升为天官，请君一会。于是我去见他，他对我说，玉皇上帝见我心地慈悲，升我为四品天官，今将远行，特地请您来见面，好向您道别。我看见有四位天女驾着白色的云车，云车放光，她上了云车飞腾而去。我要告诉大家她的故事。这位她姓方，名正。方正是在一个瀑布下的水潭游泳时逢暗流而溺死的溺死鬼，死的时候只有35岁，他其实是被捉交替的，所以方正也一样要捉交替才能再转世轮回。但是方正不肯，每逢有人游泳将溺水，方正反而帮助他把他们推到水浅处。10年当中竟然没有一个溺水者。在从前，这个瀑布水潭每年都有人溺毙，是相当凶恶的。我是在游览瀑布时认识方正的，我在瀑布水花中看到了他的脸，方脸大耳，眼如铜铃般。他很兴奋地告诉我，久仰先生大名，特来见您。我好奇地问，你是哪位？他自我介绍，方正，此地的溺死鬼。我说，请问找我何事？他问，我想请教您，溺死鬼如何修行？我告诉他说，发菩提心。他接着问，如何发菩提心？我解释说，想一想自他互换法，你被捉交替，心中有怨，如今受苦水潭甚苦，他人被捉交替，你活他死，如此循环都是苦。你若是他，他亦怨，怨怨相报何时了？方正点点头，我明白了，我愿受苦救他人。我给方正加持，收他为弟子。如此过了10年，方正只知道救人，从来是帮助溺水者，将他们推至浅地，解开他们被水草缠住的脚，然后将人浮出水面。方正的善行，玉皇上帝都知道了。现在方正升为四品天官，善哉，老天是有眼睛的。小朋友，莲生活佛曾经开示，释迦牟尼佛教我们是要利益所有的众生，而不是利益自己，损人利己的事不能做。方正遵从莲生活佛的教导，见义勇为，舍己为人，他的精神值得我们佩服和学习。利益自己但是害了众生的，你不能做。你自己有利，众生有利，你可以做。对自己不利，对众生有利，你也要做。对众生没有利益，对你自己没有利益，更不要做。自他互换法，小朋友，我们要学会将心比心，设身处地地为他人着想，并且帮助他们，这样卢师尊才会以我们为傲。妈妈上班忙了一整天，她下班回家后，我要怎么帮忙她？同学手上拿了很多的东西，我该怎么帮忙同学呢？在大地震中，有很多受伤和无家可归的人，我要怎么帮助他们？街上有很多流浪狗，我该如何帮助他们？
去海边玩，发现海滩上有很多的垃圾，我该怎么做？